为各位介绍下面这项商品，那我们看一下车种是 BWS125。那今天在这个影片中为各位介绍的这个商品呢，就是 BWS 或是新进站车系改装 UDDSF MSP 的前导叉系统。我们看一下这个，远看一下就可以知道了 BWS， 然后呢安装 UDDSF。那首先呢，在麦克上过机的精品呢 ，UDDSF 的部分呢，那当然是跟这个 MSP 的标准的一个商品。然后呢，卡座的部分的选择，看是要选择因车种而异，看是要二 D， 还是要像目前各位所看到的这个另外的有三 D 的卡座。那这个是看个人的选择，那价格方面也不同。然后呢，也是可以选择像 Brembo 一般的对式的卡座。那目前各位所看到的呢，是这个100孔距的一个部分。那当然价格是另外计算的。那以 UDDSF 来说呢，那可以这个像雷霆王的部分，或是像新进站跟 BWS 可以安装。但像 BWS 跟新进站部分呢，必须更换三角台，更换三角台才有办法安装。那像这个麦克仓库机的精品的做法呢，那我们是直接像 Rose Lighting 然后订购一个 BWS 或者是新进站专用的一个特殊的铝合金三角台，而是最坚固的一个方法，而不是像用直接譬如说用雷霆的下去做修改，或者是雷霆王的部分做修改。我们是直接定做一个 Rose Lighting 的一个前面的三角台。好，然后呢，各位可以不知道可不可以看得到，透过影片看得到，三角台非常的粗大，跟一般的可能雷霆王部分呢有所一些些许的不同。然后呢，可以直接像转做这个直接安装这个 UDDS 的 F 的一个部分非常的坚固，非常的强，那个加大跟厚实。那直接可以装，然后对应砂框的套管也可以特别去制作，跟事先在安装的时候就可以提供。因应框的不同然后呢，因应这个前叉 UDDS 部分呢，有这个因应砂框的套管，或者是标准原厂框的套管，这个都必须要在这个订购的时候详细的说明。那至于说性能部分呢，当然毋庸置疑，这个应该不用再特别的赘述跟琢磨。那 UDDSF 的性能当然是有很多很多的玩家已经证明了说有不菲的一个性能跟价值。然后呢，桶身的部分颜色呢，那当然目前各位所看到金色的部分是最多人所喜爱的，当然也可以客制化自己喜欢的颜色，比如说像蓝色啊，或者是像黑色等等都可以制作然后下面的部分，你说像下面的颜色，或者是旋钮调整的部分都可以做这个客制化的一个颜色，相当好看跟漂亮。然后不管你是左卡还是右卡基本上呢目前我们针对于影片中针对于 BWS 跟新进站，我们都可以做一个客制化的一个动作。那有需要呢，欢迎可以到麦克仓库机车精品来询问。我们一整个套餐呢，就是含安装，含这个最强固最坚固的一个 Rose Lighting 的一个三角台然后当然它还包含说看您的这个卡钳的种类，看是辐射还是对式等等的，那价格上会有些许的不同。那喜欢可以到目前各位影片看到正下方，可以到我们麦克仓库机车精品一个粉丝专页来做询问，也可以直接来店，我们店里面，或者是直接到这个网络拍卖可以稍微看一下说我们这个一个部分的这个详细的说明直接可以让您的爱车安装 Rose Lighting 的三角台，加上 UDDSF 的一个前叉，整体所呈现的一个感觉，就像目前各位影片所看到的非常的好看。喜欢可以到这个目前下述的一个地方来参观跟选购，谢谢各位。